各位看，待会看一下，就是这个台北市的这个公有零售市场哈，哪个市场在2011年哈，这个青葱的价格最便宜的排序，然后并且可以利用那个列跟栏哈做那个报表筛选，然后还有值得栏位设定，像刚刚我用到那个值得栏位设定，就是如果你拖拉的时候它是数字的话，那它会预设是加总，你可能要把它改成项目了 ，OK。啊，如果说你有很多天的话，你要平均值的话，你也可以把它改成平均值，或者最大、最小、标准差等等的，都可以再去做选取。OK， 就是值得栏位设定很重要。啊，再来的话就是建什么？建我们的报表跟视觉化的图。啊，视觉化用什么样呈现方式？你可以直觉，比如说老板要的是比例的话，那可能圆形图会比较 OK。如果它是数量，那你就直条图就好了。啊，如果你要花俏一点的话，里面有什么？有那个立体图的，哦，看起来很立体，但有时候其实只是，还有什么啊？子母图啦，子母图也，但可能你要适度的使用，你不要用的太花俏，反而变成说焦点就被那个花俏的部分给抓走了。OK 哈，好，那再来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如何做哦。第一个的话呢，一样开启那个我们的练习档，那个什么台北市的公有零售市场行情。那这个档案是 CSV 哦 ，OK， 实际上就是从网络上捞下来的，这个是很开放的资料，所以现在很多资料都在网络上是抓得到，当然档案形态会是叫 CSV。那 CSV 的话，预设是直接点两下，它会利用那个预设开起来。那你会发现这个资料哦，它就是把2019年1月份 Ctrl 向下到2019年的7月14号的。这个区间的那个什么呢？果菜市场行情，在不同的这个市场的不同的品名，其实就是蔬菜水果的名称的每公斤价格，它给你列出来。那当然，我想知道哈，这边到底哈，你刚刚第一个四冬，然后底下的话可能还有别的啊，四冬就光这些啊一堆，总共笔数啊，砍错向下，哇，20000多笔。所以哦，20000多笔，你说真的，如果你这个资料，假如说给人家一个原始资料，说真的，你根本哦看不出到底哪一个贵哪个便宜吧？你总不能从头到尾看完，看完你还是不知道。所以最好是说哈，你有没有方法可以马上建一个什么结果出来？那如果我的需求是这样，我的需求是希望哈能够快速找出呢青葱哪个地方最便宜。OK， 那怎么做？第一个哈。一样嘛，游标放这里面，啊，这个就不用 Ctrl Shift 项，因为它这个上面没有插入那个说明列，所以我们直接什么插入的地方嘛，找到枢纽分析表，那它会帮我选，如果选错你再重选哦，啊，如果选对的就不用重选，那虚线的部分，啊，特别注意哦，如果选错了哦，你记得哦，选在这个范围的左上角，点一下加在 A1 好了 ，Ctrl Shift， 有没有向右向下，啊、哦？这个会吧，我跟你讲，这一定要会啦。那个如果不会的话，说真的，你以后选资料，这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做了。OK 哈、哦，所以如果不会的，因为我刚开始都认为大家都会，后来我发现好像很多人真的不会，啊、不会，这怎么做？我就觉得哦，你这几万笔资料你怎么选？慢慢选吗、哦、？OK 哈、哦，好，所以按确定之后的范围确定 OK 好。那再来的话呢，我们要统计的是市场，所以把市场哪个市场拖拉到列标签，然后市场里面的话呢，啊，那再把什么呢？把品名拉到蓝标签。那一般习惯是这样的，列标签会是你主要分析的这个栏位，就是放在列标签。如果你其次的话呢，就是你要统计的是放在蓝标签啊，你可以做一个交叉分析比对。然后呢，你要统计的资料呢是它的多少钱，对不对？所以你可以把什么，把那个平均的这个金额哈、哦、拖拉到值。那特别注意哦，它拖拉过来之后，它会按照什么？按照每一个市场的哪一个这个什么啊、品名，就是它的蔬菜做预设一样哈、哦，因为你拖拉下来的它里面是放数字，所以预设的话一定是帮你加总。那怎么办？我们其实不是加总，我希望哦，告诉我那个，就是一月份到七月份的平均价格，所以平均值怎么办？一样哦，点选那个箭头，值的栏位设定，请你把它改成平均值。
哦，平均值哦，刚刚是项目个数有没有？啊，这个时候请你把它改成平均值，啊，按确定之后的话，你可以看到哦，这个每个市场的每一个平均的价格这边会出现。但是我现在好了，我们不要野心这么大，因为发现它的品名好多一堆，有没有？一堆这么多，好、哦，那如果说呢，我只希望找到的只有一个叫青葱，帮我青葱啊、显示出来就好了。那这怎么办？这个时候你可能就要学会如何做筛选。哎，筛选就是说你要留下你要的，去剔除掉你不要的。那筛选在哪里哦？特别注意哦，如果你要筛选的话哦，请你找到那个上方有没有品名的蓝标签，这边有一个小小的箭头，有没有？然后你点它了，其实应该就是筛选的，有没有？啊，其他当然你点下去它还可以排序啦齁、哦、那不过我们主要是要找到我们要的是什么，把全选打勾取消，只留下青葱就好了。有 OK， 所以哦，你看哦，品名就只会留下青葱。那、啊、当然以后如果你有很多项目啦，你就留下你要的就好了。OK， 啊，其他当然你除了说可以打勾之外齁、哦、它甚至还可以下一些条件，比如说你要找什么等于或者是介于或等等相关的东西，你可以下一个筛选条件，我们轻松打勾就按确定。好，那再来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它预设会旁边会多一些东西啦，我们其实可以做一些调整。不过在调整之前呢，可能我们要排序，因为我们主要目的是什么？我们是希望轻松价格哪边最便宜。那所以你要怎么排序哦？特别是哦。排序的话呢，请你把游标、哦、一样放在 B5， 就是四东这边，好，然后呢再点选上方有一个叫资料的页面，资料页面里面的话有一个 A 到 Z 跟 Z 到 A， 那我们要大由应该是什么价格便宜的小到大嘛哈、哦，那应该什么？对 A 到 Z 嘛，对哈、哦，所以这个还蛮好用的，以后把资料 A 到 Z 又 Z 到 A 你就排完了 ，OK， 来按 A 到 Z。好，那这个时候的话你会发现哦，它就会按照我们的那个价格做排序了，所以可以看出来哦，目前的话应该环南最便宜，然后四东最贵，有没有？那还有的话呢，还有个部分的话，接下来哦，可能要把那个格，因为这个结果哦，里面有一些东西可能我要需要美化一下，哪些美化？第一个哦，像你看这个旁边 C栏有个总计，对不对？这个总计啊是预设，它自动帮你小计。那可是如果想说，老师我这个不要啊，这个有点碍眼怎么办？没关系，很简单，你可以在总计上方按右键，啊，直接在总计上方按右键，它会出现一个什么？移除总计，有没有看到？啊，如果你不要的话了，因为有的时候它会自动产生嘛，那当然有时候它产生给你，有的时候是你要，但有时候你不要的话怎么办？没关系，你可以把它移除掉，就不要了。OK 哈、哦，那你想说下面这边一个总计，如果下面这个总计也不要怎么办？一样的方法，按右键，一样有个移除总计啊。所以有的时候啦，假设你最后的结果你并不需要这个总计的结果的话，那你可以按右键移除总计就好了。有没有 ？OK 哈、哦，那再来的话呢哈、哦，我们还有哪一些？像这个小数点，如果我要取到整数啊，因为如果我今天轻松价格，我不需要。你看小数点，它到后面不知道第八位还是第十位哈、哦，这么多位要干嘛？对不对？买菜还跟你算那个小数点，你怎么找钱？对，所以怎么办？取到整数。那取到整数的话，最简单的方法，把这个范围选起来，常用里面哈、哦，把这个小数点移除掉就好了。OK， 就把这个范围选起来，有没有？然后一样可以做这个，把那个小数点把它取消掉。为什么？啊 ，OK， 好，把小数点移除到这个整数位就可以了。好，这个比较简单的哈。然后再来吧，把栏宽调一下，啊，比较调到这边来，轻松的价格。好，这样的话呢，看起来就清爽多了，有没有？哇，干净很多。不然的话，刚刚哦乱乱的感觉就会觉得不是很 OK。啊，最后的话，如果我今天希望怎么样，把它画出一个也是一样图了哈、哦，这个地方该怎么做？所以这个
另外呢，还有一点，最后哈，因为我们现在是所有天数的平均值的价格，但是未来哈，如果你希望找出哪一天的话，比如说我今天希望知道那哪一天一月一号的那一天，2019年1月1号，那怎么办哈？就有个简单的方法，你可以看到呢，在那个枢纽分析表的右下角这边有个叫做报表筛选。这个报表筛选就是说，你如果想要再针对这个资料再做筛选条件的话，那你可以把什么，比如说针对日期，你可以把日期啊拖拉到报表筛选的这一个框框里面，那你会发现上面哈就会多一个筛选第一列的地方，有没有日期？那你可以在这边下个条件，比如说我想要什么哪几天的或哪一天的，它预设是全部的平均值。如果我今天只要什么这个2019年1月1号这一天的价格就好了，其他不要。那你可以怎么样再增加一个2019年1月1号的日期哦，然后按确定，哎，他就帮你把2019年1月1号的，哎，好像就不是环南，哎，它是好像环南。如果你这边哦，把它改成什么，改成变西湖了嘛？所以有的时候哦，西湖，哎，那四东还是最贵，哦，为什么？这所以人家说啊，什么天龙国里面的天龙国是？OK， 我不知道，反正这哦，而且哦，那边那个贵的还蛮离谱的哎。30块跟380，那什么概念哦？那个青松上面应该有金箔还是什么的吧 ？OK 哈、哦，哎，改天去那个，哎，对，真的市中市场，听说好像里面还有冷气耶。OK， 里面可能都是贵妇去逛的吧？哦，所以哪一天其实可以去参观看看。OK 哈、哦，想感觉一下哈、哦。好，那再来的话呢，所以特别注意哦，我们这边底下的所有的啊功能就用到了日期，可以再把日期放下来。OK， 好，那最后的话呢，我们就是再把那个这个图给画出来。所以其实最后我们假设要再画一个什么，画一个直条图就好了。因为这个如果比例的话，这个其实画比例图没有意义的，主要还是这个数量。所以数量的话，最简单的方法就是什么，直接再把游标放在这一个枢纽分析表的结果，一样再点选我的2007的版本是在选项。那、啊、你们可能在不同的页面吧，因为不同版本好像真的蛮混乱的，但一定找得到了。OK 哈、哦，然后呢，枢纽分析图，那找一个直条图就好了，也不要太花俏的，按确定。啊，这个时候的话呢，哈、哦，我们就会多出一个这个青葱的价格了。哦，啊，再来就是说你会发现啊，因为这个区块好像太窄，对不对哈、哦？如果你要把它独立出来，甚至你可以把它另外再放在另外一个工作表里面呈现的话。那你可以哈、哦、把这个图哦，把它按右键，上方按右键哦，你可以把它选择有一个在上方按右键有一个什么移动什么移动图表有没有？然后你可以移动图表点选它之后的话哈、哦，让它放在一个新的工作表里面好了，不然的话我发现现在太拥挤了，旁边好像没空间的哈、哦，所以你可以把它按右键移动图表，然后放在一个新的工作表里面。发一个新的工作表，或者是新的一个 chart 啊，这个一个新的直接就放在一个上面这个新的工作表哈、啊，叫 chart 1、啊、它按确定之后的话，就会自动怎么样，帮我放在一个新的一个这个表里面了啊。像这边其实也可以把它关掉哈、啊，啊就可以呈现出我要的啊。上方的标题当然你也可以直接再改一下，青葱的啊，上面给一个甚至你可以给一个日期，2019好的1月1号的那个青葱价格之类，给它一个标题哈、哦。反正就简单一下啊，1月1号的青葱价格好了、哦。OK， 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就。把标题打上，至少吧哈、啊，上面看你要字放大啦，或者是加个颜色啦等等的，这个其实都自己再加一下哈，应该不困难。点一下常用里面的话，字换个颜色，然后让它放大一下啊等等的，然后把这个青葱的这个图啊，看图例不要，这个图例如果不要啊，把它 delete 掉，这样的话就很清楚的啊，可以看到这个图，可以把它横向拉一下，好、啊，那这样的话呢？就可以知道说哇，由低到高、哦、分别就是西湖、环南、哦、还有永春、
木星哈、等等的这些啊，比较贵的话就是四东了哈、跟西宁、南门哈、这几个。OK， 好，那这个部分的话哈、就是请各位再试着练习看看哈、这个是清楚。那除了这个部分的话啊，你们还可以再练习什么？比如说还可以再改一下了，甚至你可以不要找青葱嘛，你可以找其他的蔬果啊，看看哪个蔬果在哪一个市场购买的价格是最便宜的，可能会不同的蔬果啊，不同的市场会有不同的价格，对哈、所以其实你可以不断分析嘛啊，如果你想要省钱的话啦，当然可以做点功课嘛，对哈、这边买这个，这边买这个，这边买、所以凑起来就金额最少啊，要做一点功课嘛，其实可以省点钱嘛，这也是当然是啊需要去比价的哈、OK， 那请各位试试看这个部分。那、最后的话呢，其实我们就是做一个什么，做一个这个图出来就可以了啊，一个啊，比如显示它的数量的一个这个直条图哈。那其他如果看一下这个地方还能做什么变更一下，按右键就可以变更，看你也可以再试试看啦。如果你要去把它花俏一点，你也可以什么，你如果不要直条图的话，你可以改成什么圆柱图啊、或者是什么等等的立体图啊、折线图多半是表现一个跟时间有关系的，可是这个好像不太适合啦，放这边也怪怪的。 OK 哦，所以其他部分那底下这个当然也就不太相干哈、好，那这边的话试试看、可以再自己再玩玩看里面的图哈、那这个部分的话呢，我们啊、台北市的零售市场部分呢，就是大概先讲到这里啊、总共笔数的话20000多笔。那待会的话呢，如果你这个做完之后哈、也许呢再来我们就可以再讲一个可能难度又会稍微再高一点点的，叫做住宅窃盗点位资讯这个范例哦。那这一题哦又需要增加两个栏位的，这两个栏位的话本来不存在，你要把它增加出来哦。所以这个做完的话可以试着、再来开启下一个范例，下一个范例啊，你们开的话就是在范例档案里面哦，开最新的那个了，107年的，它这边这住宅的是这个100，就是有个叫住宅窃盗点位资讯的，这个也是从那个什么台北市政府的官网上面哦所下载下来的，打开来，那里面的话呢哈、我们可以把它看到 A 到 E 栏里面哦，它提供给我们总共有5个资讯，第一个是编号，第二个它类型，不过类型这个多余的哦，第三个哪一天发生的，那这个发生的它的格式是文字啦，可是实际上它里面是放的是哪一天发生的，那哪一个时段，哪一个地点，可是问题来了，如果今天需要统计两个结果，哪两个结果啊？假如我现在是警察局局长啊，我上任第一件事要降低窃案的发生，怎么办？那当然你要先找哪个地方窃案最多嘛，源头嘛，控管嘛。OK 哈、如果我都不知道哪里窃案最多的话，那说真的我怎么去管？所以第一件哦，因为有时候要抓要领，马上把所有 data 叫人家拿来啊。如果你自己会统计分析，你马上就知道该怎么做了。针对最重要先做嘛，对不对？那要知道哪里窃案最多嘛，那第一个哪一区，哪一区，但问题来了，像这个资料里面哦并没有哪一区，第二个是哪一条路上窃盗案件最多，当然我们也想知道有没有台北市，第三个的话呢，其实当然你也可以知道一下到底台北市的住宅窃盗案件多寡，其实跟治安有关，那到底是多还是少，所以第一个你想知道104年到109年为止总共的窃盗案件是几笔资料哦。其实你可以按 Ctrl 向下， Ctrl 向下意思就是帮我把游标移到这个范围的最下面， Ctrl 向下啊，刚刚是 Ctrl Shift 向下，是续了，其实如果你有按的话是多一个选取，有没有选取嘛啊，砍错是方向，
OK， 那可以懂意思吧？哈，所以它善用快速键哦，砍错向上、向下、向左、向右。那这个意思是什么？在这个范围里面快速的移动嘛。OK， 所以之前我有看过一个新闻，说一个外国人他想知道呢，这个什么 Excel 里面到底总共可以放几笔资料？那他怎么按？他就按住这个向下键，然后一直跑，一直跑。他说他按了8个小时，终于知道答案了。想说你真的是砍错向下不就好了吗？10485766就有答案了吗？你这还可以当个新闻？这我一听我就觉得这简直是啊，算了 ，OK 哦，这根本就是。不过呢，如果你想知道啊，如果顺便讲一下，如果砍错向右的话，有没有？向右当然最那，如果问你一个问题 ，Excel 最多可以容纳多少个栏位？栏哦。总共栏位是 XFD， X 是多少？那乘上 F， F 是6，再乘上 D 是乘以4， S 是多少？ A、B、C 啊，跟各位讲哦，你不要算了啦。其实如果假设哦，我想知道到底有几栏的话，其实你可以用内建的一个函数。那请问要用哪一个函数可以知道？知道吗？其实很简单，插入函数哦，有必要放在最右边，对不对哈？然后插入一个函数，那个函数就叫检视与参照。检视与参照这个类别里面有叫 column 就栏，对不对哈？不是 columns 哦，是 column。column 意思说你现在游标所放的是第几栏的意思，它会回来给你一个数字。所以如果你用 column 按确定之后的话，它会得到什么？16384，答案就出来了。OK， 所以意思哦，如果以后人家问你说，请问一下 Excel 可以容纳多少栏数？答案就是16384。哦，那如果你不记得没关系，你就是记得哦，只要会Ctrl向右，对哈、哦，到最右边，然后呢插入，然后第二个位就是 column 函数，这样你就有答案了。那最下面Ctrl向下。啊，砍错项比较简单嘛，就是10485766，它这边就有数字了，所以它总 total 就是把10485766乘上16384，所以总共 total 是多少个储存格？啊，这不重要了 ，OK， 知道了对不对 ？OK， 反正这是一个很大的数就对了 ，OK 哦，好，你看这不是什么重点啊，我只是跟各位讲一下哦，到底Excel能够做到什么样的？结果啊 ，OK 哈，好，那接下来我们要做出两个，因为你要统计哪一区跟哪一条路的话，所以你需要多两个栏位，两个栏位，所以你需要什么？把一栏这边按右键，先插入一个储存，这边可以插入什么？插入一个，你确定啊？插入两个栏位啊，一个栏位呢是叫做区，一个栏位叫做路，好了。OK 哈、哦，你打开之后的话，我们其实这边主要是切到按键哦。我希望是可以统计出这个结果。OK 啊、哦，所以产生啊，你们可以参考第30页了啊，30页啊，30页里面的话就是有我们要的这个。区跟一个路了嘛，区跟路这两个分别插入到 E 跟 F 栏这两个啊，这个只要怎么产生啊、哦、OK， 我先想想看好了，待会我们再来看哦，请各位把刚刚那个地方就 ending， 然后再来就开启切